皇上，从前皇上总是说朝臣里没有和皇上一心的人，还不是那些老臣倚老卖老和皇上作对。现在好不容易有了李义府、许敬宗这样的忠臣，他们又百般诬陷。依臣妾的意思，倒不如来一个反其道而行之，楚遂良远斥。李义府嘛，晋升中书令，检校御史大夫。让他管管司法，也许有些约束。只是韩元问起来，依我看，韩元挟私报复，参奏不实，贬官外放台州刺史。许敬宗任中书令兼大理寺卿，这样皇上就可以高枕无忧了。来，皇上快你召吧。来呀。如今的皇上变成了和尚，妹妹也太狠心了，当了皇后连我也容不得。你妹妹也是为你好，让你恪守妇道，抚养儿女成人。母亲总是向着妹妹说话，不就是因为她做了皇后吗？没有你妹妹做了皇后，咱们武家什么时候才会有出头之日啊？武家有什么出头之日？把我们贬到龙州、濠州2000多里以外不毛之地，哼，让别人笑话我们呢？哼，准是你对他说了什么，说我们兄弟对你不好，是不是？过去的事了，我还提他干什么？你妹妹做皇后，也有她做皇后的难处。她算什么皇后？好女孩不是二男呢。她侍奉父子二人，姓武的都跟着丢脸。你这个做母亲的脸上光彩。你们怎么敢辱骂？我走，走。哎，母亲，哎，母亲。母亲，舅舅为何这样恨皇后姨娘呢？你皇后姨娘太狠心，不让他们进朝做官。哎，母亲，我们什么时候进宫去？孩儿想去吗？孩儿想看看皇上什么模样。母亲，你见过皇上吗？楚遂良日日夜夜都在等着皇上的诏命，等着回宫报效国家。临此他还念着皇上和国舅。这杯酒我与无忌公祭奠遂良兄吧。韩元兄，昔日老夫在这里与遂良兄别，今日又在这里与韩元兄再别。老夫真是痛彻于心，欲哭无泪呀。如今许敬宗又身居相位，见大理寺卿，无忌公千万当心呐。难道他们还能把老夫怎样？
我们一走，无忌公形单影只，他们必定步步紧逼。无忌公万不可坐以待毙呀。哎呀，这个皇后娘娘是聪慧过人呐，她绝非一般女子，只那么轻轻几句话就让老夫浑身汗透啊啊。徐大人，搬山易搬国舅难呐。哎，有了皇后娘娘这句话，我心中就有底了。长孙无忌是太宗皇帝的勾股之臣，开国元老，又是皇帝的亲舅父，一般的罪名是扳不倒他的，除非谋反之罪。告国舅谋反？只有谋反之罪才能置他于死地。可谁敢开这个口啊？李大人，你现在手中还有什么案子吗？东宫太子洗马韦季方不满朝政，有纠和梁王李忠谋反之嫌。太子洗马？就是那个专管司经的大夫吗？对，就是这个韦季方。与前太子李忠过往甚密，有人告他谋逆。好，正是天助我也。李大人，你想，长孙无忌所撰五代史志，不就是送给这位太子洗马韦季方善写吗？许大人的意思是把韦季方抓起来严刑拷打，我就不相信逼不出口供来。别动，那是国公的书稿，不能动啊！要的放下这个，带动！你们放开我，我不能动啊！你的几个兄长都被贬在外面，他们原来就对我不好，这如今就更加怨恨我们了。既然他们对母亲不好，又不愿沾我的光，就让他们远去就是了。像这样心胸狭窄的人，怎么能入朝做官呢？母亲放心，他们总有一天会来求我的。可是你姐姐带着两个孩子在外面孤苦伶仃的，如今孩子已经长大了，你就让他们搬进宫里来住吧，你们姐妹也好彼此有个照应啊。你们是亲姐妹，情同手足啊，连皇上都封她为韩国夫人了，住进宫里来那是名正言顺的。为娘不明白，女儿为何不准呢？啊，她要是愿意来，就让她住一段吧。韦季方，你伙同监察御史李朝密结党羽，妄图拥戴梁王李忠谋逆，你知罪吗？啊，本官看你年轻，你若招出实情，本官可饶你不死。呸！大唐江山就毁在你们这帮乱臣贼子之手，放肆！
哎，韦继芳，国公长孙无忌不是常派人到你府上去吗？哼，你不说本官也知道，那个五代史志就是借古讽今，含沙射影之作。韦继芳，你若招出实情，本官可饶你不死。你们害死了一个褚遂良，还嫌不够？你们罗织罪名，陷害忠良，居然到国公头上。要我开口，痴心妄想。给我用刑，用重刑，看他招还是不招。何时让你这样郁郁不欢呢？你看，这是朕专为媚娘点的歌舞。谢皇上的恩典，臣妾没有什么。这些天你总是睡不安稳，还有喝安魂汤，究竟是为何事？只要媚娘说出来，就是天上的星星，朕要为你摘下来。臣妾想，这宫中潮湿，一年四季都住在这里，难免心情郁闷。臣妾想在洛阳建一座新宫，去去晦气，也利于皇上的御体。不知皇上愿不愿意？这倒是个好主意。媚娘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启奏皇上，有人叩阁。朕正要歇息呢，明日再说吧。谁呀？中书令许敬宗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皇上，许敬宗见大理寺卿，一定有什么要俺在深夜禀报。那就让他天天等候。是。媚娘，我去去就来啊。啊，爱卿说什么？国舅谋反？国舅谋反？正是。不不不不，朕不信，朕怎么也不信。臣也不愿相信。臣
臣只是审讯韦季芳时才知道真情的呀。他们密结党羽，伺机造反，都是长孙无忌背后指使啊。雪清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一定是有人陷害国舅。正因为事关国舅，所以臣才不敢草率，要仔细查实。唉，出了这样的事，臣也是伤心无奈呀。不过为了国家社稷，陛下万万不可置若罔闻，感情用事啊。先帝在世的时候曾嘱咐于朕，任何时候都不能听信小人监理国舅。国舅是开国元老啊，他是朕的亲舅父啊。雪清，你敢说你真的没有搞错吗？哎呀，臣也不愿相信韦季芳的话，可是仔细思量，却是事出有因呢。臣以为陛下心里早有察觉。无论如何，朕要亲自询问韦季芳。朕现在就去。臣为陛下带路。下去吧。是。臣拜见皇后娘娘。事情都办妥了吗？那个韦季芳宁死不招，臣已无计可施。哼，这个韦季芳倒是个硬骨头。可是皇上要亲自去询问他啊。徐大人已陪皇上上路了，事不宜迟，请皇后娘娘明示。嗯，皇上驾到。陛下，陛下，人呢？那个韦季芳呢？哦，带人犯韦季芳。启禀陛下，刚才人犯韦季芳喊了一声愧对皇上，就向石墙撞去，畏罪自毙，怕是不行了。啊，不行，朕还是要看看韦季芳，朕才放心。抬上来，抬上来。抬下去。是。陛下，这是韦季芳的口供，这是长孙无忌的五代史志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请陛下过目。我们李家怎么总出这样的事啊？
高阳公主谋反，朕的舅父也谋反，这叫朕如何是好啊？不行，朕要亲自问问舅父，朕有什么错？朕哪里对不起他了？不，陛下，长孙无忌谋逆和高阳公主不一样啊。高阳公主谋反只是联合吴王克和一些皇亲，还不足以成事。可长孙无忌独掌朝政几十年，呼风唤雨，老谋深算，他的亲信遍布三军之中，只要他一声喝令，就可天翻地覆啊。陛下若去责问国舅，恐怕他绝不会低头认供，反而打草惊蛇，逼他起事，到时候再加防范，就怕来不及了。那爱卿的意思呢？先剥去他的官职，贬出京城，群龙无首，就不至于酿成大祸呀。齐家回宫，陛下，情势紧迫，陛下要速速决断，否则就要铸成大错呀。王夫来，老奴在，娘娘，何事啊？没事。哎，娘娘，这宫里的猫都杀的杀，卖的卖，那萧淑妃也按娘娘的意思给厚葬，嫔妃们都换上了官衣，一个个用心读书，乖着呢。皇上嘛，整天都在娘娘的眼皮子底下，这身子骨也好多了。要说这后宫也就这么大点地方，这么丁点事儿，娘娘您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呢？我是在为皇上担心。哼，娘娘的心太大了，怕是后宫盛不下了。你想说什么？老奴多嘴，老奴是想劝娘娘一句，那外边可是男人的世界，真刀真枪，他六亲不认呢。哼，王公公，是不是要劝我安分守己，少管闲事呢？哼，老奴在宫中半辈子了，说实话，打心眼里就服两个人，一个是太宗皇帝，另一个就是娘娘您了。可谁让娘娘您不是个男人呢？虽说有那八字沾雨。王公公，你今天的话太多了吧？这，老奴多嘴，娘娘恕罪。去，看看皇上回来没有。是。皇上驾到！皇上，你总算回来了。皇上，来，先喝点热茶吧。皇上，先请用茶。皇上，媚娘，出了什么事儿了？朕的家里头怎么总是出这种事？朕怎么也弄不明白，国舅为什么要谋反呢？
媚娘知道此事。你怎么无动于衷啊？臣妾只是知道此事早晚会发生，不足为奇。皇上只需要秉公办理就是了。可那是朕的亲舅父啊，他为什么要谋反呢？为什么？朕就是不明白，我不明白，不明白，我不明白。国舅对皇上早有不满，只是皇上宽仁，视而不见罢了。皇上若是不信，可以当面去质问国舅吗？朕不见他，朕不见国舅。那皇上打算如何处置此事呢？朕回来就是想和皇后商量的。媚娘，你说该如何处置啊？啊！皇上是一国之君，此事非你决断不可。皇上。谋逆之罪，必死无赦。朕不能这么做呀！不，那么依皇上的意思呢？朕的脑袋乱极了，你让朕再思量思量嘛。臣许敬宗叩见陛下，恳请陛下速速降旨。许爱卿、李爱卿，朕想把国舅贬在黔州安置，封个扬州都督的续职，每月按一品大员供给衣食。那里有大娄山、茯苓水，就让舅父在那里颐养天年吧。啊，陛下，国舅犯的可是谋逆之罪啊。许爱卿，照朕的旨意，你照吧。遵旨。哼，什么扬州都督，什么一品公给，去给我问问许敬宗，他这个药方是治表呢还是治里？许大人的意思是问问娘娘。许大人的意思不也是要去除病根吗？臣怕皇上不准。准不准是皇上的事，怎么你知道是许大人的事？平时看你挺精明的，到时候怎么又糊涂了呢？臣懂了。你在看什么？恕臣大胆，臣看娘娘那个右眉稍稍低了一点儿。宰相对画眉还挺在行的。娘娘，如果您的眉毛再弯一点儿，才配得上娘娘的眉目啊。那就劳驾宰相大人帮帮忙吧。
倒是一双好手啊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把那个女囚藏在家里了？回娘娘，小人没有。我问的是实话。回娘娘，小人却把那个淳于氏藏在家里了，小人罪该万死。起来吧，回去把那女人给处置了，以后别再出这样的事了。是，臣谢皇后娘娘恩典。哼，是比原先精神一点了啊。哦，国公大人，上官大人来得正好，老夫正写的比例枯涩，想请人给润色润色。你瞧这一句啊，老夫斟酌了许久。事到如今，国公还有心思谈论文章。太子洗马，韦季方涉嫌谋逆被抓起来了。哦，老夫知道。韦季方为人耿直，不满朝政，可总不至于谋反呢。他现在何处？他被李义府逼供身亡了。啊！下官怕他们的矛头是指向国公大人，国公不能不防啊。莫非他们要诬陷老夫谋逆之罪？告老夫谋逆之罪，满说皇上不信，满朝文武有一个敢信的吗？我倒要看看皇上是如何处置啊。此事祸根源于宫闱之中，怕是皇上也做不了主啊。来，那么依你的意思呢？只有召集国公的旧部亲信一起商议，国公德高望重，一呼百应，可迫使皇上收回成命。不然，论言如汉，一语既出，就再无回旋余地了。上官大人，是让老夫聚众抗旨。老夫终于李家天下，一生皆败无下，如今只剩下一口气了，何故再往自己脸上抹黑呢？弄不好正落个谋逆的罪名，给他人留下把柄啊。若不如此，怕也是同样的结果啊。上官兄不知啊，那褚遂良、韩元这些仗义直言的忠臣都被贬的贬，放的放，满朝之上人心涣散，就是老夫真想聚众抗旨，也难扭转乾坤。莫非国公甘心束手待毙吗？大不了免了老夫的官职，还能如何呀？若皇上也是如此，那老夫只有潜心完成《五代史志》30卷，后事嘛，由他人评说去吧。国公，韦季方、李朝，伙同褚遂良、韩元煽动长孙无忌举兵谋反，诏韦季方畏罪自毙，其家人诛。褚遂良虽死，其子流放爱州，韩元除名诵经，
候审，削去长孙无忌国公爵位，降为庶人，遣使押送黔州，不得入京。长孙冲、长孙金、央泽等皆除名，流放岭南。钦此。退朝。许行宗，留下。朕有话问你。陛下。许行宗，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朕让你拟的诏书吗？啊！大胆许敬宗，你这不是假传圣旨吗？陛下息怒，臣完全是按御意拟诏，丝毫不差。御意？哪来的御意啊？是皇后告知，臣不敢违命。皇后，启奏陛下，中书侍郎上官仪求见皇上。贤弟呀，老臣也要离你远去了。老臣无能，没有辅佐好皇上，只有一时明日了。这里送别随良，送走韩元，今日却无人敢来送别老夫。满朝的文武百官，无一人敢出头为老夫鸣不平。悲哉，悲哉！唐辉仪，太子西马韦季方心怀异志，臣不得而知，但国公一直闭门不出，只是朱书立说送与韦季方善写，与谋反无涉。可那个五代使至不是含沙射影指责朕的吗？还有那揭帖也是妖言惑众之作，如何说与韦季方无关呀？国公撰写五代使至一直与臣切磋，曾说写完与陛下御笔题词，哪里来的谋逆之说？臣对韦季方与国公的笔迹甚熟，据臣看，那揭帖和供词不像出自本人手笔。哦，你敢断定吗？臣虽不敢断定，但觉此事疑窦丛生，令人费解。臣斗胆奏请圣上复查此案。好，就叫许敬宗、李义府复查此案。陛下，还有什么事？此案本是李大人、许大人所办，怕已有成见在心，要二位大人复查此案，难免
有失凡云，倒不如请司空大人李绩出面担此重任。李绩大人德高望重，言必有信，一定会秉公办理。好，朕准了。传中书省拟诏，命司空李绩、中书令许敬宗、御史中丞袁公瑜复查长孙一案。许大人请。臣许敬宗拜见皇后娘娘。许大人。不敢当，臣许敬宗。玉儿在，还不快给许大人赐座。是，谢娘娘。朝堂之上，许大人受惊了吧？老臣为皇后娘娘万死不辞，只是老臣不愿死在长孙无忌这个老贼之前。我有言在先，皇上不会对许大人怎么样的。喏，这些东西就是送给许大人押金的。啊，哎呦，臣受之有愧，受之有愧啊。许大人坐。谢娘娘。我正有一件事要请教许大人。卑臣不敢。依你看，那长孙无忌会不会就此不问政事，安安分分的去颐养天年呢？那长孙无忌专横骄纵，心胸狭窄，只要他一息尚存，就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再者说，长孙无忌主政几十年，他的亲朋好友遍布各地，只要他一日不死，那些不满朝政的人就会如蝇逐雪，纷纷投奔在他的门下。他与皇上生旧之情笃深啊，他们对朝廷之事了如指掌，一旦举事，后果可不堪设想啊。嗯，可是皇上又忽然下诏要复查此案，许大人是如何打算的呢？臣下正要听听皇后娘娘的意思。依我看呢，还是一了百了。臣下也正是这个意思。可是皇上命司空大人啊。许大人，那西域的贡果味道如何呢？哦，谢娘娘，那西域贡果甘甜味美，妙不可言呢。我这儿还有几箩，请你代我送给司空大人。啊，臣遵命。不过据老臣所知，长孙无忌和司空大人是多年的交情啊。哼，我就不信司空大人为这点交情舍得丢了自己的身家性命。臣告辞了。朕头疼的要裂开了。快，皇上，叫娘娘来。皇上，娘娘说她一会儿就来啊。不，让她现在就来。您再忍一会儿。快，皇上，快叫娘娘来啊。快，真的头疼死了。哎呀，皇上，来，您喝点药。不喝药。快叫娘娘来。王府来。老奴在。
你告诉朕，娘娘在哪儿啊？娘娘说，她即刻就到，即刻就到。你骗朕，你骗朕！娘娘在哪儿？你快说，快说呀！娘娘说她即刻就到。你骗朕！哎呀，皇上，朕的头疼啊！谁在这儿大声嚷嚷？皇上，你是一国之君，怎么吵吵嚷嚷的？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去，下去吧，下去吧。媚娘，朕头疼的都快裂开了。皇上这样吵吵嚷嚷的，也不怕别人笑话，简直像个孩子。来，吃药。